三号粉丝提问：如果度假岛也有突变模式，游戏会怎样？你有想过这样的场景吗？至少会发生三个变化。先测试一下大家的手速吧。321，你双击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一，突变者大下强。如果度假岛变成突变模式，那突变者还是正常的血量，将变得非常弱势，根本不够特种兵打。因此，突变者将会得到大幅加强，可以增加生命值，也可以增加移速，这样游戏才会更平衡。二，载具被禁止。如果度假岛有突变模式，那载具肯定会被禁止，不然特种兵上车之后，突变者根本没有机会抓人，直接在车上就能吃鸡了，这无疑会很不公平。三，突变者会有特殊道具。如果度假岛变成突变模式，那突变者肯定也有特殊道具，能够探查周围特种兵的位置，并且进行标记，不然的话遇见老六根本找不到在哪里，这样对局就会很无聊。小伙伴们，你希望光子推出这样的模式吗？欢迎关注三连哦，我们下期见。